想必不少人今天被周扬青的一篇微博给震惊到了吧。在公众面前，一向帅气可爱沙雕专一的小猪罗志祥人设彻底崩塌。在这篇长微博中，周扬青爆出了他与罗志祥的分手原因。他控诉罗志祥多次劈腿，与不同女生到酒店或者家里过夜，甚至与旗下艺人化妆时都保持着长期不正当关系。而分手起因就是看了罗志祥的手机，断断看了周扬青说的罗志祥旗下的女艺人，怀着好奇心特意去搜了一下，原来在罗志祥旗下的女艺人就只有一个，这个女艺人就是之前和罗志祥一起主持过的蝴蝶姐姐点凯乐。我震惊了，一时间网友对于罗志祥这种渣男行径开始了吐槽。有网友说，毁三观，一手算什么男人送给罗志祥，他快50不结婚是有原因的，表演型人格女艺人，化妆师吐了，还有罗志祥跟他的兄弟不尊重女生。有网友说罗志祥不配，周扬青属于更值得的，也有网友让周扬青去检查身体的。很多人都心疼周扬青，在一起9年都没有结婚，还浪费了9年的青春。大家都知道近几年罗志祥一直在内地发展，先是在极限挑战以三金搞笑人设在内地爆火，然后开始参加各种爆火的综艺，像这就是街舞，今年的创造营2020都有他。在抖音时常发布各种特别沙雕的视频，不仅招粉丝喜欢，也很招路人喜欢，随便发一个视频评论都轻轻松松过万，一度让他占据抖音明星榜的榜首，发展势头凶猛。他不仅立沙雕搞笑人设，对爱情专一痴情的人设也没少立。在抖音直到现在，罗志祥的关注也只有一个人，那个人就是周扬青。以前粉丝看到罗志祥只关注周扬青都会夸他痴情专一，现在脸应该很疼吧。在之前的一期快乐大本营的节目里，心理测试环节罗志祥被测出的结果是善解人意，他时尚进不折不扣的暖男，感情里专一认真，喜欢乖巧单纯的另一半。他直接附和到好准，真的准。一旁的陈丽笑称呸，随后补充道，你蛮认真的。很有网友挖出了曾经欧弟在康熙来了的一段视频，欧弟自曝说自己服兵役前把自己的女朋友交给自己最好的朋友罗志祥照料，结果回家后却发现罗志祥与 Makio 走到了一起。女友还给自己打电话表示感谢，谢谢你找了一个很会照顾我的人。其实早在多年以前就有台媒报道过，罗志祥就尝试过视频 L 聊私生活混乱等消息，但因为当时只是小道消息，所以很多人并没有在意过，以为只是谣言。结合上面罗志祥做的种种事看来，原来他真的是一直都在演戏，一直在隐藏自己肮脏虚伪的一面。在周扬青发文痛斥罗志祥渣男行径2个小时后，一次罗志